哦，可以啊，这小伙子活挺亮啊，行不行？行行行，大爷，哎，我这有2块烂铁，你给我打一个爬树的工具。能行能行行，我看你这个料啊，这个料可好了这个料啊，啊，这个料不孬，那肯定的啊。这铁刀用东西啊，不，这不是铁道东西犯法，这好路来的大爷。哦，这个上树的工具你会打吧大爷？打学生行，打不好能学的能打。你觉得这活你多少钱能干好？这个活呀，啊这个活怪难为人，啊，我觉得得100块钱，你少了我不能给你干。有没有把握？有把握？这咱可上树的，这安全很重要啊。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张强妹不行事。啊，张强家干嘛行？对。那大爷，那你开始吧，大爷。这是咱都办了啊。啊，来，你大娘不办不在家，我办这个小姨子，我当谁的理啊？好了，你最大的劲了，进去了不行，大爷。比我劲都厉害。那你肯定的。来一下，再来。来一下。好了，我真了这个呀。必须往这里打呀！好，立啊！来吧，好了。哎呀，你我们使劲就好了吧？你立啊，使劲立！你给我打掉日子，我给你打济南回来官司。你放心，这回打的济南给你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立吧。我开始了啊！立！再立！使劲立！你吃点人劲立啊！好了！哎，好了。大爷，你还敢亮啊？我说什么？你再来腿给你打断！宝哥，我不是找你的，我找大爷的。这在干什么？我家里装修房子没钱了，我找大爷借点钱。啊，你找大爷借钱？对你别打我。如果你装修需要资金周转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借。打开抖音，我的钱包放心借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位，马上就行。行，宝哥，我知道了，那我也去试试。去吧，大爷，那我走了。走吧。你们来也可以，如果吃个早点，你说呢？小伙子，拿使去吧。啊，那行，大爷。啊，哎，兄弟们，大爷给咱做好了啊，大家试一下。小伙子居然打4节，我操！你不打4节能行吗？保险。原来你也怕呀，小伙子。走吧，小伙子。走，来。来，兄弟们，看我的，上。走。单抓，你双抓的，这单抓的。等会儿，哦，可以啊。
这小伙子我顶亮啊！行没上？行，不敢上了。哈哈，接着上，小伙子，小伙子接着上。不行了，会上。还少8米，少9米，真的啊！可以。往这冲这跑，不行，这跑，太跑，不行了。哎我不掉关，不行了，大爷不管吧？不管了，对，不叫打，不行，他把吊打是吧，大爷？你看肚子跟怀孕啥样了，你能看？我在上我呢，我看你了，我在上面，再看一遍。我光会放不会上。兄弟们，看好了啊，看大爷做的这个工具怎么样？哦，还真上去了。别说话了哈。大哥，哎，东北的一个粉丝弄过来一块铁，说让你给打个斧头，能不能干？哎呀，这个铁再大，我了不了？哎，大爷，啊，捅。那行，给瓶子酒喝，烈的，哎，烈的，办这个小姨子。哎，你大子娘不在家，烈这个小舅子，哎，那挂。烈，喝烈。哎呦，哎你，别把你炉子给你压血了，大爷。压血我这打带火。啊，哎，大爷，哎，这个咱加工费多少钱啊要50块钱。 ？50块钱。啊，那行，大爷。啊，行，你给酒喝了，咱不行了。给酒喝了。要不给酒喝，这100块钱。大爷平时爱喝点是吧？啊，喝。那行，一顿喝5斤，分明好。我大酒量。一顿喝5斤啊？哎，对。你早晨没喝酒吧？没喝。没喝你还说对话？哎呦，真是啊！我从来不落下话。你真不落下话吗？真不落下话。大爷，你看着我，大爷。啊，你看着我，大爷。你看着我，你好好说，你落不落下话？不落下话。我看你脸都红了呢。哎，红了不管，我好了。大爷，哎，这个锤子有没有那个程咬金的沉？比他沉。比他的还沉啊？哎，李逵的也没他沉。这李逵的也没有他沉啊？没他沉。那你这忒大了，了不得！我你弄了。你给我3毛子酒，我也不该给你干的。大爷，你别着急，我再给你拿去，大爷。我再给你拿瓶去。你别着急。来，大爷，又给你拿瓶酒来了。哎呀，这回真能不服了。哎，这回干通过了吧？啊，2瓶子酒把逼糊服了，没服了。那烈吧。烈。好好干哈，大爷。好。大爷再给烧一遍啊！再烧一遍。大爷，哎，你现在你把这个锤子打成功了之后，你就一战成名，在全国你都有名了。哦，那行。全国各地士大夫的人都过来找你。那管，我好着打这回。我头发烈。别管！哎呦，身体这大了，烈不服呀！烈。好。好，别说。大爷，锤把都给你干断了，大爷。哎呀，太厉害了！换锤把。回去吧。
这哎呀，了不起了不起了！大爷，哎，这个饭不是白吃的吧？快！大爷，哎，咱这个斧子不用打眼吗？你年轻你听我的，我们喝酒大爷的不解释，啊，打眼的不解释，哎汉子解释。汉解释。啊，大爷，哎，我拿你当大爷，你别拿我当鬼子不当鬼子，啊你！放心吧。那确保我这个质量这块的得好啊，大爷。你就放心吧。大爷给咱这个斧子焊个把。对，有。我老天爷爷，这回行了。我老天爷爷，真是大斧子哟！咋了？我撩中了，啊？我撩不中了，撩不中啊？不行，撩不中。不管你年轻点我你看我的大爷。啊，别管我再弄了，你再看我这还没给好好美，你看什么？你看，啊，这样还不行啊？不行。累的花都不想花了，没带劲了。没劲啊？你这斧子大，累的没带劲。大爷，我等会儿再给拿瓶酒喝。光喝酒了，根本不管了，不喝了也不干了，累毁了。啊，不累了，不该还干了吗？下班了。拿你的斧子试试去吧，练，试试去。是骡子他妈的拉不来溜溜。对呀，练它。小子，我一看拉跑，来吧。哎呦，我的尿皮小小的，练好一半儿。行啊，大爷，管不管？你的技术可以啊。好不好？好。没劲了，坚决不能干了，不干了。不干了，佛毛也不干了。大爷50块钱给咱们打的这个斧子就做好了啊，兄弟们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大爷，哎，四川的一个网友送过来一个锤子，说让你给打一把西瓜刀，你能不能打？能打是能打，怪费劲啊。这个还怪费劲吗？那是哟。你说多少钱吧？那少了我不能给你干。多少？得50块钱还有面子嘞。50块钱还有面子啊？那这样吧，大爷啊，我送你一瓶酒喝喝。许我许酒喝喝啊。哦，让你5块钱，让我5块，45啊，行吧？啊，那行，大爷。哦，咱留情面。对，是的。连了吧？连了吧，大爷。好。啊，大爷先给这个对子打掉。对，这能够吗，大爷？死不了。啊，这样也能够啊？能够。来，大爷，来，给你拿瓶酒喝。啊，又是飞翔卢公王酒嘛。啊，是的。这个酒好啊。啊，叫你拿回家喝去吧，大爷。好。啊，大娘呢？啊，跑了。这大娘跑了。跑了。啊，你没看住啊？没看住啊，没理好卷。哎呦！
裂了，裂了，裂了，来，我可不容易，我真裂的哈。啊，真的。你看我真不容易，裂了。哟，这刚好呀。哎呀，了不得了，你这缸。呀，好，这四川的货。四川的货啊，呵，咱不为了四川的八川人，咱不能容人，容人的买卖不行啊。弄人买卖不长久是吧，大爷？对，小伙子千万不能容人啊！啊，容人的买卖不流畅。你看啊，这红的进去，不花，这红的进去黑的出来吧，大爷？啊，我捂过呀。啊，捂冒烟了啊！啊，对，好了。进行下一步给它抛光。哦，开始抛光打蜡。啊，对。啊，把力要人现在。裂了吧？好，早点看，别别了我的炉子。啊，好，没得烟丝粒，没得烟的印儿。对，光裂不行。好了，这回不灭了。对，我灭了高兴。好，那开始了啊！啊，开始吧，大爷。哦。马上这样就可以了，大爷。可以了。拿你的拿我锤子来，我给你上个把。你锤子哪去了？哎，你找找。啊，这里。走呀。来，大爷。哦，来裂了吧？裂了吧？啊，张铁匠大锤是真的啊，不是假的吧？不是假的。哎呀，张铁匠不容人，对，张铁匠不弄人。不拿样话。对，张铁匠不弄中国人啊。哎，对。好不好？啊，漂亮不漂亮？漂亮，跟媳妇漂亮吧？漂亮。漂亮。你转过来吧，再看一下，大爷。看看。哎呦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哎，兄弟们，张大爷45块钱给咱们打的西瓜刀，你们看一下怎么样？大爷，这刀给我摸摸。好。这摸摸花多少钱？我这个啊，咱手续了2块钱行。2块钱一下。行，大爷你给我摸摸吧。管。有人有这个钱哈。啊，有人有钱。有人有钱，没有人有财是吧，大爷？哎，对，大小买卖不嫌弃。哎。对呀，人家磨个刀不是3块钱吗？你怎么收2块钱呢？少收的。你少收点倒是行，你不是扰乱市场行情吗？不要紧。你让别的磨刀怎么活？别的，该用的用，不用拉倒。你们磨菜刀强尖子是不是薄片的？不是，谁愿意用给他上哪东西？啊，就是在我们这边你也有同行。大爷，你这是不是属于恶性竞争？不是属于恶性竞争。啊，2块钱你感觉就赚的就不少了是吧？不少，一天要磨100呢，不就是200吗？你像我们出去一天也挣个150，挣个200，也不容易啊。这都偷人嘛都不易，受了心不知的你看。那你说干活养汉那个更不容易啊。大爷今天挣多少钱了？哟，挣多少？反正挣8、9根了。我这有10块给你，你别找了。不，别你我们拍视频的赚钱容易点。好。哟，还挺快哈，大爷。1秒掉下啊！1秒掉。那行，大爷，好。哎，好，谢谢你啊，大爷。没有心脏山，别来生气火。大爷，我这酒馆你的酒，你这小伙子真有劲啊！哟，没钱了。你修多少钱？修好50，能加价吧？能行。那行，你也给我修修。
你得降价一笔。哎，越降越贵了。哎，就越降越贵。你哪来的勇气收费收的那么贵啊？哎，我就这么贵。技术好是吧？不是技术好，那是什么好啊？技术不好的时候就行。啊，活好。活好不好？活不好。老刘，你活好不好，老刘？哎，我那还说嘛。满坡花盆大片的坡。你别给我断路了，大爷。我会播。一共是5个八子50块钱。大爷，这个钱你不赚的太伤良心了吗？大爷，不伤良心。 5个八子50块钱还不伤良心？不伤良心，还有啊，底下还有啊？哎啊，那我心里平和多了。哎，行。哎呀，大爷，你是老当益壮，大爷，你是老当益壮，这么有劲儿。 80多了，兄弟说你还能不动动？哦，那老黄忠80还能顶群山来，那你不比老黄忠差哪去啊？你说，这回定了。大爷，这怎么回事？这回定了。对吧？好了，行了，行了，不录了吗？不录了。啊，那行，不录就不录。来，走，这录，来，又来火了。大爷，这我修多少钱？500。刺激！临沂炒鸡全国第一，来过临沂的朋友们都吃过临沂炒鸡。在我们本地还有一种吃法，那就是小鸡炖蘑菇。倒的什么油啊？玉米芽的花生油，明明就是色拉油。那你看着你还问？上锅里倒，哎呀我这妈啊！老板，你做这个拿手吗？我做这个最拿手了，别人都叫我拿手大爷。大爷，不，老板，烧锅放辣椒有痔疮，那你更应该多吃点辣椒，要不然你那个痔疮不白长了吗？老板，这是给我以毒攻毒吗？你想多了，再不放明天就过期了。哎，把花椒加那么多不麻吗？这个加多了更香。来点掉头发的味精，再加一把鸡精，伙计。老板，这怎么倒帽子了？你进来你也倒帽子。开锅下蘑菇，加这蘑菇好吃吗？你就吃吧，一时一个不吱声。加这玩意干嘛呢？我去他身上的骚气。快点，你怎么不着急呢？那几个大妈饿的都坐下了。你别急，马上出锅。出了，盖帽出锅。给大爷大妈吃还用盖帽吗？咱大局的规矩就是出锅必须盖帽。来，大家，让他们拿筷子啊！来，大家，我回去了。好，注意别烫着啊！我操！俺这个进不来，我操！排队，大家，排队啊！来，少后边里面的啊，排。都干你那，谁插的？这文化的别后面的一发，你把当蛋插的。我说什么？大哥喜欢喝汤，哎，喝汤，你这汤好，多给这个女子才一样的。各位走过，哪个是你这个样？这一个啊，不是这一个哈，这帮忙这得一样，谢谢。慢点哈，这老头给他我给断，你给断了。哎呦，谢谢哦。别客气，大爷。谢。先叫我开了。谢。没肉了，大爷。好，喝点汤吧。汤，银行都在汤了。喝点补吧。你也喝点汤。好。不怪他了。太明了，咱就喝点汤吧，弟兄们。
俺娘这些呢？咱大锅菜的口号是什么？每天一盆大锅菜，美味好吃，真不赖。你这手拿什么东西啊？你看是什么？大爷，哎，我家这个宠物的壳坏了，你给它修修吧。能修。大爷，哎，咱这修得多少钱？你50块钱。万国八百打遍了国。这难度挺大的，大爷。不要紧。不好干，咱就别干了，大爷。那得干。啊，大爷是要钱不要命。哎，这不好干就干。咱买这么一个新锅得花多少钱？我有好几百。啊，这一个新的还好几百块钱。这不是买新不买新的事，这是以后呢，这个祖辈残留的残留。关键这个东西也不是传流下来的，我是在这个破烂市场淘来的，我就是为了过来考验一下你的技术怎么样。大爷，我有几双破鞋，你能不能补？能补。这鞋头子你能补，臭鞋头子你也能补？臭鞋头能补。大爷，就是你没有你不会的活。这个锅补好了能用多长时间？30年50年的不爱。大爷，你这手拿什么东西啊？你看是什么？我没见过。你见过？啊，手电钻。啊，这是手电钻。这就8年。啊，这是人工手电钻。哎，你们这东西第一次见哈？大爷挺会玩啊。啊，看看这个东西怎么玩的哈。这不是石灰吗，大爷？这灰不有毒吗？我就叫我不吃了嘛。好了，这不正路了。有人。有这个吹光的黑包了，那什么家庭腿都要做成呀！今天去市场买了点猪头，给我们村老少爷们做顿大锅菜。光这个吹光的黑包了，那什么家庭腿都要做成呀！你长得也是翻群的吗？你没瞅到后面全场有飞线路工网就也赞助。人老板给你那个钱，你可没有贪污的啊！那是我干忙了，狗都不干，我更不干。我从小就听你帮人说，你大笼子马鸭子，吃了马裤衩子。你别叨叨了，没干活吧？这都是给俺村老少爷们吃的，你往哪搬着呢？卫生这方面你放心行了，我绝对比你遵守。我信不得过你哦！你看我发型你就知道了。哎，咱第一步不是吃过烧油吗？我猪肉汤不放油，那给老少爷们做，你看弄着搬着的哈。你把心放口头上就行了。我都放不下了，你还我的价吗？这玩意是当场取下的。来把花椒，再来把辣椒，少把辣椒，俺媳妇有痔疮。那你不是辣椒，那个痔疮不白长了吗？哎，你放正着的嘛。我叫他做人路上不留遗憾。这一锅放不下呀，放不下，咱不会做2锅吧？好嘞，哎呀，哎，你给都长吗？都长香，都长好吃，好吃。啊，等行就下来是吧？炒的不放姜，时间倒不香。哎，收走。哦哟，盐放多少？盐，大火的。大锅的盐，大火的盐，行，别放都粘的，吃多了不好。别开了，老师爷们都等急了，快点下锅吧。都是下锅了。老师爷们开饭了。过来。哎，那么2百多啊？哎，300多。你那碗太小了，大爷。
那这么回来的是？非常感谢啊！别感谢，老板赞助的。感谢啊！那个摇摇塔吧。感谢老板哈。非常感谢。来。你让我爹学的呀，我吃我的去啊。你妈的，你看这个。吃完再来吃，吃完再来吃吧。那摇摇塔。我们再来吃，再来吃啊。我说声哈。好，说。你拿瓶我不给装，那不行。大碗过来。这个摇摇塔。太大了。哎，有错了。那少剩的，这都叫多剩的，这少剩的。哟，你放，哎，走。来，老师爷们，好吃吗？太好吃了，成功了，太棒了！嘎喽的妈呀，那吃了嘛裤衩子。哟，大爷，俺家盘子烂了，你能给我修吧？能修。什么活你都敢接？什么活都敢接，一天300、500挣了吧？不行，咱非写出去。那试试，对吧？你弄下来，你给我帮。哟，帮吧。快大爷，我看你怎么弄。好，对上。大爷那么厉害？不好了吗？你拨一下。你不着急啊。买来。那你手里拿这是什么东西的呀？我怎么不上？这个，我说这个公子。没有金刚钻，干不了瓷器活。说的就是大爷手里拿这个东西啊。哎，这还能修啊？能修。82岁的高龄，还能干点瓷器活。全国应该是第1位哈。满锅八辈打遍了锅。昨天有个网友跟我说的，大爷那个说你上成都那边去干这个活比较好，那边刚烈的比较多。太难了。你这是弄啥来的呀？你看看，没见过。你见过吗？你看到？这固定盘子这是啊？哎，固定盘子。对呀，这个盘子修好得花多少钱？这个比卖贵哦，比卖的还贵是吧？比卖贵。大约得多少钱？看吗？反正10块钱也不够吧。这成功。成功了？这个成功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，大爷。这玩意儿这慢工。现在修好了，大爷。修好了。哎呀，那这么厉害吗，大爷？这个玩意儿就成慢工。这10块钱花的值啊！大爷，我这边有块烂铁，能不能给我打块斧子？能打。你在哪里啊？这个钢啊，老天爷！我在碰上市场15两。不是。是啊。不是。你还讲？我讲，我认为这个钢了，你认不认？我张铁匠就是真讲的张铁匠。我给你说吧，这个钢吧。这个钢做好的省的下药料，打斧子能好使吧？那能好使，怪费劲。打死是快，就是费劲。你就说多少钱？我给你发。老伙计的让钱。多少？给50块钱，你少了不给能干。能不能？能。我不想给你答应。给点面子，老伙计。好，你呀，办事真是。哎呦，你要好用的行，不好用的。我当然要好用的。要好用的，你请我酒啊，我还得请你喝酒啊。那你不请酒，当时不快。那行，中午我请你喝酒。好。
我打不动了，我有了。这通红的最好看，大爷。好看吧？哎，好吧，给你丈母娘那家都看一，行行吧？行，好，你烧红了，我给咱们家那家都让他烤火去。对，暖手，烤手，暖手。这个造型行吗？可以，很热了，大爷。好，那比俺小姨子漂亮多了。关，见火了。见我了，大爷。对，见火。哟，看喝好不喝？好，你看这个茶啥味？哎呦，真好。好，哎，你干什么？我舔一下。你这老头儿，你我舔一下。你不能这样哈，我的不能这样我哈。了。那个大爷啊，别干了，走，先去吃饭。吃饭。走，好，吃饭。往洗手啊，洗手。不干不净吃了没病啊。对，我这个小五煮的肥，你帮他洗洗。我不洗，把媳妇喊来洗洗。我不洗。我喝这个有可是咱分哈。啊，我给你小姨子摆杆子面。啊，来大爷，放没了吗？放没了。我没我不喝。好，看。来大爷，来拍一个。来，就好喝。这就好吧。最好了。来大爷，倒。这个舌头马骨我长咸饭，不饭上就把舌头咽进去，香那个味儿。能香吗？真香，太香。来大爷，倒。呀，哎，来，对吧？这算香的吗？啊，真好。太香了。咱别光喝，咱还得喝。不行，碰这些子，倒了吧。碰这些酒，我可生气了。啊，咱想把条千万道。啊，你说，给你小姨子拜杆子妹行不行？行，行，咱就拜。来，再碰一下。好，吃的饱饱的，喝的绝绝的。啊，裂了吧？裂了吧？拌了吧？哎，开始拌了啊！来吧。好。小伙子啊，咱试试，威力大不大？哎，你看管不管？哟，大爷，啊，那么厉害行不行？这是妖怪呀！小伙子，好使不好使？好使，大爷，好使不好使？好使，斧子在你手里，你说嘛什么？哦，是个大人家。我看撇了吧？你看撇了吧？撇好一半，厉害了哈！厉害不厉害？兄弟们，我就问你们，服还是不服？